来看到2021年台北时装周即将开跑，今天邀请了金马影后陈淑芳站台。主办单位呢宣称，这是疫情爆发以后呢全球首度的实体走秀，更是亚洲第一个以永续时尚为主轴的时装秀，要为台湾时尚写下新篇章。金马影后陈淑芳穿着黑色高腰 A 字裙，配上充满台湾味的五色领巾，首次登上台北时装周。疫情冲击时装产业，2021台北时装周是疫情爆发以来全球唯一的实体走秀。这些年轻人非常非常的棒，他们可以把再造永续的这样造出，就是这些品牌，我想很开心，我也很支持。环保意识抬头，今年台北时装周的设计主轴大转弯，着重在机能、永续、跨界、多元、人文等五大主张，结合产业上下游。其实台湾有非常好的上游的厂商，其实是全球最好的面料厂商，透过再设计成为一个有个永续的循环。台北时装周以永续时尚为主轴，在疫情下化危机为转机，发扬属于台湾的时尚美学。华视新闻传媒李绮婷台北报道。